Hello， 大家好，我是大脸猫猫姐，欢迎大家来到我的油管频道。我们今天看一下为大家带来了什么样新的知识。严查严惩也不管用，劫持评论的行为在亚马逊仍旧像打地鼠一样屡禁不止。3C 品类成为违规合并变体的重灾区。对于亚马逊来说，这种打地鼠的奇怪游戏是一个特别恼人的问题。在亚马逊的卖家圈子里，这种手段被称为评论劫持。不择手段的卖家想方设法从其他产品中获取正面的客户评论，并将他们整合到自己的 listing 中。这种手段甚至为一个劣质的产品提供了成千上万的四星级和五星级的评论。亚马逊上的一款 iPhone 充电器有4469条评论，平均评分为4.3。而在这款产品的评论中，有着不少正面的评论，其中包括一个咖啡杯、一个电脑主板的附加组件和一个清除电脑键盘灰尘的设备的评论。在另一个 Amazon Choice 产品下，有超过5800条评论，其中很多评论是来自于睫毛增长精华、有色凝胶笔和女士靴子等产品。不光是 3C 类产品，在一款 Amazon Choice 的姿势矫正器的评论区内，共有561条评论，平均评级为4.8分，但几乎所有的评论都是针对其他物品的，包括洗碗皂、木勺、垃圾袋、洗碗棒、过敏药和一个木质按摩棒。在为数不多的关于矫正器本身的评论中，大多数都是负面的。不少卖家之所以愿意顶风作案，是因为大量的正面评论可以推动产品在亚马逊内部搜索结果中的地位，同时这也是新产品能够快速获得 Amazon Choice 标签的有效手段。亚马逊 Amazon 前卖家账户调查员，现经营着一家名为 e-commerce Chris 的卖家咨询公司的克里斯麦凯布 Chris McCabe 表示，评论劫持对购物者和道德卖家都是一个问题，不能根据准确的评论做出购买决定的买家会受到伤害，因为他们中的许多人从来不会向下滚动到与完全不同的产品相关的旧评论。换句话说，他们可能被骗去买质量不达标的产品。电子商务技术公司 ChannelAdvisor 的首席执行官 David Spitz 表示，就像谷歌和其他搜索引擎一样，高排名对亚马逊的知名度至关重要，因此对销量也至关重要。如果你的产品不在最初的几个搜索结果中，那就和不存在没什么两样了。亚马逊在零售领域的规模给它带来了一个困扰着 Facebook、Twitter 和 YouTube 等其他几家大型科技公司的问题。一家公司的平台规模越大，识别和制止不良行为就越困难。消费者报告 Consumer Reports 数字实验室主任本莫斯科维茨 Ben Moskowitz 表示，这些公司拥有专门的信任和安全团队，负责识别新的欺诈和滥用行为，但要监管服务于数百万甚至数十亿用户的平台是非常困难的。亚马逊服务 Amazon Services 前业务主管詹姆斯·汤姆森 James Thompson 表示，这个问题影响了足够多的客户，经常损害到客户的信任，因此需要投入更多资源来对付它。一些亚马逊卖家发现评论被劫持的问题非常严重，以至于他们觉得有必要进行反击。尤达·伯格曼 Jude Bergman 在亚马逊销售婴儿安全产品，当不良卖家试图窃取他的产品 listing 时，他经常会采取反击。事实上，他对这种做法感到非常沮丧。他花钱购买软件，以便监控产品页面上的评论劫持行为，然后将其报告给亚马逊。伯格曼说，我创建了一个模板，因为我已经做过很多次了。